朋友，根据气象局的预估呢，目前呢整个杜苏芮的结构跟环境可以说是发展的非常的扎实，并且是对称的，而且台风眼是清晰可见。而根据气象局的预估呢，杜苏芮还有可能有机会在触陆之前，也就是在今天晚上9点之前，还有机会再继续增强。目前它的强度已经来到了中台的上限，所以未来这几个小时很有可能会有机会形成强台的趋势，而我们要带您看到，其实台湾呢目前就是处于它的危险半径。大家知道这个台风路径呢，过去都有中央山脉作为护国神山，实体的神山可以挡下台风。可是这一次呢，杜苏芮的路径哦，您可以看到从巴士海峡一路慢慢北上，所以整个东部地区还有南部地区都要严防豪雨成灾。而今天呢，在2点40分的时候，已经发布了陆上台风警报，而现在绿岛跟兰屿也确定明天会放台风假。台风的暴风圈在明天上午会陆续影响到台湾南端的陆地，兰屿绿岛以及东部恒春半岛已经进入警戒区。中台杜苏芮目前近中心的最大风速维持每秒48公尺，但暴风圈略微胖些，比上午还要扩大。7级风暴风半径来到300公里，但强度仍在中台上限，不排除以强台之姿持续往吕宋岛北方海面接近。恒春半岛跟屏东，那可能今天接下来就是傍晚到晚间，大概可能台东有机会再增加进去，那高雄或者是台南可能就要再晚一点。杜苏芮台风暴风圈正逐渐影响巴士海峡东侧，路警先发恒春半岛、台东、高雄、台南会陆续纳入警戒范围，而各国路径图显示，多数会通过吕宋岛北端往西南再进入福建，少数会往北偏接近台湾西南近海。气象局指出，这是接下来的观察重点。我们从最新的雷达回波图来看哦，台风的外围环流的这些比较强的雨带，或者是现在呢已经移动通过了兰屿，所以兰屿有出现一阵比较大的雨势。25号周二入夜之后，随着外围环流影响，水汽越来越多。26号周三白天开始，东半部降雨显著。27号周四离台湾最近，除了东部强风豪雨，南部风雨也明显增强。接着还有澎湖、金门地区的民众要特别留意防台准备，也要注意9到10级强阵风。不过气象局也说，杜苏芮在走势上不排除再往北，到时候路警范围就会再扩大，部分中部地区就会被影响。而台风周五远离之后，周末可能还有第6号台风蠢欲动。气象专家指出，生成几率高，还是要持续关注。TVB 新闻杨清波、张明翰、林立恩小组台报道。而杜苏芮来袭 ，TVBS News 陪伴台湾，守望台湾不缺席。本来呢，我们晚间2个小时1900、200的直播将会前后延长，从下午的4点钟到晚上的10点钟，将随时陪伴台湾还有 TVBS 的粉丝朋友、线上的观众朋友一同来追踪台风动态，6小时马拉松的播报不停歇。也邀请线上的朋友帮我们转发分享，并且持续锁定我们的24小时直播。继续，我们的气象主播宣彤也已经在线上了。目前杜苏芮的最新动态是如何呢？交给宣彤。好，我们继续带大家来掌握今年第5号台风中台杜苏芮的最新状况了。那么其实透过云图之间呢，我们都可以看到这一个台风眼呢是相当的清晰，而且结构是越来越扎实。未来在6个小时之内呢，它有可能就会增强到我们的强台，现在是已经来到了中台的上限，而预计在明天礼拜3的时候就有机会碰触到陆地，所以在今天下午的时候也发布了陆上台风警报。我们现在先来看一下它所在的位置，就在鹅銮鼻的东南方约510公里，持续的往西北西的方向来靠近。那么在台湾的部分呢，当然现在还是有利于它的发展的，因为现在在菲律宾北方海面呢，海温相对来说是比较高，而且垂直风切小，所以整体来说它还有可能会变成强台等级到接近我们台湾，而且它的暴风半径啊，现在看到是来到了300公里。其实，在今天早上的时候，原本250公里，到下午280公里，现在300公里，也不排除在未来的6个小时之内，有可能会来到330公里，而到时就有可能暴风圈的范围会整个涵盖到台湾的一半。所以也就是说，除了我们一开始最担心的，大家在花东地区以南风雨会变得比较强，还有包含南台湾，另外像是在台北也要留意会有间歇性的阵风，还有阵雨，民众都要多加注意了。那么特别提到在风速的部分呢，现在每秒是来到了48公尺，等于说再多3公尺，也就是跳了1级就会来到强烈台风，所以民众都要特别的严加戒备，提早做防台准备了。新华。
好，我们谢谢宣统哦。不过宣统还想继续请教的是，目前呢杜苏芮台风呢，我们看到它的路径哦，还在巴士海峡上面游移。那什么时候最接近出入的时间点又是何时呢？没有错，我们实际在看到这一张图哦，我们可以看到呢，其实在今天下午2点的时候就已经发布了陆上台风警报，而这个时间大概是出入的往前推18个小时，所以预计可能就在明天的上半天或者是接近中午的时候，这个暴风圈就会来靠近我们的恒春半岛一带，所以提醒民众，这时这个风雨已经渐渐开始出现了，民众都要多加的留意。而这一点大家来看到的就是雨势的部分了。其实从今天开始呢，在东半部地区的民众都有感受到间歇性的风雨，风浪也开始变得比较强。但是来到了礼拜3之后，要特别注意的就是，除了在东半部地区之外呢，包含像是地形屏障的中央山脉、山区，还有近山区的平地，也有机会会有降雨的可能，甚至部分地区还会扩展到平地呢。那么另外，在礼拜3之前，整个西半部地区还是要留意的，就是高温了，因为整个逆风层降的效应影响，所以高温有可能会来到35到36度，甚至像是在今天新北市的五股啊。还有像是在金门也来到了37度的极端高温。那么注意到的就是在礼拜3的下半天，整个风雨东半部会开始变得更加的强，而且会扩及到西半部地区。同时之间，气象局也有发布这一张图来带大家来看到，在礼拜3到礼拜5是台风最靠近台湾的时候，所以整个礼拜3啊下半天其实风雨都是风强雨骤的，还包含像是到了礼拜4的时候，台风的中心位置大概是距离台湾很近，大概是在西南侧一带这边，所以到时西南风的吹拂之下，整个嘉义以南都有机会来到强风等级，而到时可能还会吹起8到9级以上的阵风，民众都要多加的留意。那么同时你看到像是在新北地区呢，还有桃园以北，感觉很像这个风雨并不是特别的明显，最主要就是因为这个台风呢，它是逆时钟的吹拂，所以在背风侧呢，相对来说这个风确实会比较小一些。但是因为台北呢，它属于盆地的关系，所以它的风有可能会来到7、8级阵风，甚至是以上都是有机会的。那么来到了礼拜5这一天，这个台风是已经进到了中国大陆的内陆里面去了，但是还是在外围环流的影响之下呢，全台湾还是会有一些间歇性的阵雨，而且沿海的风浪也会来得比较强一些。所以提醒，如果有到户外活动的，尤其是到海边的，都要特别注意，这个风浪会来得比较高一些。新华。好，不过还是想请教宣统哦，很多朋友都在准备防台的时候，同时内心当中也似乎有点期待，有没有机会放台风假？目前按照台风的路径还有影响的范围来看，哪些地区比较有机会呢？好，目前呢，这个杜苏芮台风其实从最开始我们开始观察它的时候，到现在呢，确实它的路径是变化的非常的多。从一开始大家如果有印象的话，是认为它可能会从宜花的方面来登陆，但是后来是从南台湾消过去，但是到了现在又是从台湾的南边海域来通过，进到可能未来是到中国大陆的方向里面去。所以大家就想说，以前原本是有机会全台都放台风假的，但是现在几率感觉很像变得很小，而且这也是近4年都还没有台风登陆，这个记录是没有办法打破。上一次台风登陆还是在2019年的白鹿台风。那么还是要持续带大家来看到在未来的雨势部分了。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哪个地方会放台风假，除了风力要达到标准之外呢，雨势也是要。那么风的部分就是这个7级风、暴风半径4个小时之内会经过的地方，它必须平均风力达到7级，或者是阵风来到10级。那么在雨量的部分呢，则是必须要时雨量24小时来到350毫米。那么其实气象局他们也有做预估哦，包含像是整个花东地区，我们看到这紫色、白色的这一带呢，它确实未来是有机会会来到700毫米，甚至像是整个南台湾啊，也有机会会来到400毫米。所以如果说哪些地方会放台风假，就是在嘉义以南、台南、高雄、屏东、台东、花莲是有机会放到台风假的。好，谢谢宣统哦。由于还是要看这个雨量跟风力的情况呐，那么我们的最专业的气象主播宣统，明天呢也会跟我们马拉松式6小时守望台湾追台风。我们邀请线上的朋友要跟我们一同来参与我们明天 TVBS News 的24小时新闻直播，下午的4点到晚上的10点钟，由宣统新化1轮为各位观众服务了。我们谢谢宣统的解析。好。
好，继续我们要带观众朋友来看到的是，其实我们都知道台湾本岛现在已经略有感受到杜苏芮的风雨了。可是离岛地区距离杜苏芮还远，但我们有观察到，在澎湖呢，很多海上平台经营的业者啊，今天接待完最后一批游客的时候，就已经把平台给回收到港口避风了。而同时呢，有很多游客知道台风来袭，也提早的结束了他们的行程。不过伤脑筋的是，在澎湖目前还有500多名的游客滞留。尽管海陆景齐发，但外围环流还没到，澎湖一早风和日丽。海上平台依旧挤满游客，烤鲜蚵、钓鱼玩得好开心。只是随着台风杜苏芮逼近，这些没有固定住的平台还是得先拖回码头。就怕被台风吹跑，有部分业者选择先做好防台措施。25号开始，澎湖往返台湾本岛的船班共计9条航线，36班航次陆续停航，有部分旅客纷纷提早结束行程。你们是原定什么时候回去台湾？明天。好，今天要提早回去了是？因为船明天没开，对不对？对。虽然有些失望，但面对天然灾害，就怕接下来几天海空都停驶的话，就要被困在离岛好几天。饭店业者目前统计，还是有部分旅客正在观望。也是有一些客人是决定，那就把我们的假期延长，那等到我们的船有做开放的时候，我们再做返台的计划。所以其实都有提前离开，也有滞留的客人这样子。而目前约有5000名游客滞留在当地，在东部的兰屿跟绿岛，气象局也发布了强风特报，沿海空旷地区容易有8到9级强阵风，但兰屿受到地形关系，瞬间阵风未来还可能会更强劲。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好，杜苏芮来袭，您做好了防台准备了没？刚刚我们小编进行线上的微型民调，有800多人跟我们参与互动投票，有高达47%的投票网友说希望放台风假，但是全台没有灾情，天佑台湾。另外一方面呢，也有人很逗趣哦，都说泡面准备好了，并不担心，有40%的网友是这样认为的。另外一方面，今晚要赶回家，赶快来处理啦。有12%的网友很有防灾意识，确实哦，如果家中有一些容易掉落的物品，或者说您是开店的这个招牌啊相关的东西，最好是先收好，因为杜苏芮台风呢目前已经来到中台的等级，有机会上看到强台，所以风力是不容小觑的。而同时呢，面对杜苏芮侵袭的第一线就是台东了。我们的记者杨佩瑜呢，目前也在台东的正气路夜市来现场观察现场的风雨哦。我们看到本来晚上应该是热热闹闹，又是暑假期间游客要很多的夜市，今天看起来有点萧条哎。佩瑜交给你。好，各位正在收看直播的观众朋友，大家晚安。记得现在的位置呢，就在台东的正气路夜市上面。可以看到哦，其实现在哦，今天星期二，而且正逢暑假，本来哦这边应该是要非常多摊商，而且非常多的人潮。不过呢，今天就是受到台风的影响，其实你看从前后来看，连路都没有封起来。那么呢，也可以看到，其实摊商也是零零星星的，非常少。那有营业的一些在街边的摊商呢，也说，其实生意受到很大的影响。老板是不是掉很多？你说怎样？生意掉很多。掉了一半以上，几乎没有人了。那原本是预计营业到几点？今天会提早打烊吗？营业到10点半，今天可能差不多9点就要打烊了。现在又在下雨了。会不会担心说越晚风雨越大？越晚风雨是越大，没有错。那接下来几天有做什么防台准备吗？因为好像有啊，就是摊位要绑好啊，防台工作要做好啊。那如果接下来2天是不是风雨太大，就会考虑直接不营业了？如果下大雨的话，风大雨大的话就休息了。那我们可以听到，其实有营业的摊商哦，这个备料的部分其实也减少了非常多。那么看，其实原本应该很热闹的夜市呢，现在也是零零星星的客人，而且呢，许多店家就干脆直接不营业了。那么其实我们可以知道说，现在哦，虽然说整个今天一整天白天的时候，台东的风浪是还好，天气也蛮晴朗的。不过到越晚到下午接近傍晚的时候，其实风浪也是越来越明显，就像现在。
大约是晚上7点多的时候呢，已经开始下雨了。那么其实今天早上跟早上天气实在是差很多。那么其实海巡队员呢，也在海边的一些知名的景点，像是加路兰的风景区，都围起了这样的一个封锁线，希望民众不要靠近。如果硬闯的话，可能也会来开罚，最高是25万元。那么其实我们今天在整个白天的时候，在海边观测到的这个浪高呢，其实看起来大约是5米高左右。不过因为现在入夜之后，随着台风越来越接近台湾，尤其是东半部宜花东地区，尤其台东呢又是首当其冲，因此呢我们也是不敢掉以轻心的。那我们可以知道说，海边上的风浪呢，除了海巡队员加强的巡逻之外，像是一些市区的摊商跟店家，我们也看到其实路上的人是少了非常多。那么呢，我们也会持续来为您掌握在台东的最新状况。先把时间镜头交给彭宁。好，我们谢谢佩瑜还有外场同仁哦。看起来呢，台东目前已经起风了，还有一些间歇性的雨势，也要请外场的同仁注意自身安全。好，接着我们带观众朋友来关注到，您还记得吗？先前呢，致灾性豪雨的时候，台北市的水门关得太快，导致很多车主的爱车成了泡水车。而现在蒋市府已经上任过后，其实有推出新的措施，今天就发布新闻稿，就说只出不进4个小时，但很多的驾驶人就担心，什么台风还没来，是今天就要开始移车了吗？很多人啊，工作可能就要开始考虑是不是要放下，赶快去移动自己的爱车。上午9点到1点就要去移车吗？不过今天市府也出面澄清哦，这是为了避免有泡水车的事件再度发生，所以他们今天是发布新闻稿，提醒大家台风来袭的新措施，不要误会了。台北市长蒋万安巡视防台准备，尤其是新的疏散门管制规定，出不进还没有达到这样相关的标准，今天的几率是不高的。报告市长指出，不进还没达到启动标准，但新制上路，又为了避免水淹堤内停车场的噩梦重演，北市府停管处一早9点。先通知车主们留意疏散门管制，并同步发新闻稿，却闹乌龙。因为这一段停管处于上午9时发布防汛提醒简讯，请车主留意疏散门管制，被误以为9点就启动 SOP， 算一算这管制4个小时，下午1点就要开始脱掉，让市府接连澄清，只是提醒，还没实施。我们也不希望引起后续像车子泡水这样的一个事件再次发生，所以我们采取今年新的措施，我会特别加强的宣传。那届时正式宣布，也会告知民众，那4个小时内，希望大家赶快的在题外的车子迁移。但除了疏散门，基本的固定、修剪路数以及清淤都要提前准备。特别是这一次，首度加入桃园跟北北基进行台风假共识决，却不代表北北基桃台风天上班客与否都相同。像新北、桃园幅员比较广阔，他们有山区、有平地，过去他们也有因为不同的状况，来做一些不同的宣布。那这个部分我们都会综合来评估。不管台风假新共识，或是北市疏散门新制，都是为了减少民众不便，只是稍有差池，难逃民怨在沸腾。TVBS 新闻周一峰、李平台北报道。TVBS 新闻直播回到 YouTube 频道了，提醒您每周1到周5的晚间7点到9点，由新化主播为各位新闻划重点，记得一定要来参加直播。